现在就下载九八新闻台 APP， 随时随地收听我们精彩节目。巴丁刚刚说有网络上的朋友吗？还是我们的听众？问说，最近日本有一位明星自杀了嘛？当然，大家因为是现役的明星，而且相当的红哦。所以巴丁要我说一下，日本人真的那么爱自杀吗？自杀这件事情，不能这样说。但是这里是台湾，就这样说吧。对日本人而言，自杀说不定，这个一定要挂号，说不定是一种美学。三浦春马先生不晓得是不是武士阶级的后代，我当然不知道，查一下会知道。但是过去，日本人这样说，当花就要当樱花，当人，特别是男人，这个 有点男女歧视，违反性别平等法。不过就这样说，要当男人的话就要当武士。而樱花跟武士有共通的地方，都在追求死。日本人看樱花，虽然今年比较难赏樱，过去了哈。本来说啊，樱花开的时候，习近平要访日，结果各位当然知道有其他的原因。这件事情等一下也许会说得到，不过陈永峰说也许会说得到，应该都是不会说到才对啊。所以樱花，大家不是日本人啊，我们是看花开的时候，日本人是看花谢的时候。所以一个人很重要的，特别是武士阶级，重要的是怎么死。所以该死的时候，这个要括号，该死的时候应该死的时候，你如果丧失了那个该死的机会的话， timing， 那个机会不一定会再来。所以该死的时候就要死，而那个当然是一种美学。而该死的时候要死，只有一件事，非得自杀不可。所以找到机会，就会完成这一件人生的美的大事。但是一个一个例子当然不一定能够这样说明了，但是这样的传统文化是有的。所以各位在看樱花开的时候，也许啊，就是月就是月，きれいですね，かわいいですね，整片的樱花，不管在京都、大阪、东京都一样，充满了观光客，还一边喝酒，看着漂亮的花。但是我每次看到樱花的时候，总是，意识到它后面啊，就一定会谢，而且谢得很快的，那样的另外的一层日本人看到的部分。所以说，樱花谢的时候比较美，对日本人而言，但是不开就不会谢。这样有回答到听众的问题吗？陈永峰一向有回答跟没回答差不多。但是在这里当然要跟各位听众报告一下，这是文化性的问题，学不来也不用学。我们的儒教主义里面有先后秩序的，这个在非常多的地方也讲过，在教室里面也讲过，这个就叫做伦理，要有先后次序。所以说我现在唯一的长辈就是我妈妈阿梅姐了，一定要照顺序。所以陈永峰今天要非常非常认真的活着，因为不能比阿梅姐早死，就这么单纯，这个就叫做孝顺。虽然实际上陈永峰非常不孝顺，很少回家，反而说不定见小林的时间比见阿梅姐的时间要多很多，但是我身体很健康，要好好活着，工作的时候让阿梅姐看到，让她知道我有在工作，这样就可以了。另外，阿梅姐好好活着，多吃一点。老人的话，老人家的话，肌肉一流失就不会再回来了，一定要认真吃，认真晒太阳啊！结束了，强哥还是没有进来嘞。那我们要自己问自己问题了吗？现在日本是四连休，
今天放假，明天放假，礼拜六、礼拜天也放假。为什么会四连休？今天是海的日，今天是海洋日，要大家去海边的夏天的假日，7月23号。明天24，本来不是假日，但是故意让它连休，叫做体育日，不是叫运动日 ，sports no he。运动日，各位知道为什么设定这个运动日吗？而且只有今年，明年有没有不知道，去年也没有，因为各位一定忘记了这件事。巴丁要往外面跑，不行，回来，这件事很重要。明天是奥运的开幕日，各位想一下这件事就知道了。永远人算不如天算，明天奥运当然不会开幕。就这么一回事。那所以本来预定这个假期，各位现在用想象的，我也在想象啊，如果明天是奥运的开幕日的话，今天的东京甚至今天的日本是什么样的状况，对不对？说不定呢，我们电台也有会有一些哈日族就跑去日本了啊，已经在日本啊放暑假啦。然后现在又是暑假期间，很多爱好运动的朋友们，包括我在内，说不定大概一定吧，现在在东京等着明天的开幕，然后我要去看手球比赛，没有人要看的手球比赛，本来已经想要预定那个入场的入场券了，结果什么都没有啊。而往回推的话，日本呢，大家说因为疫情影响到了这次奥运的举办，往回推为什么会行动这么慢呢？这个非常多的报纸报道了，是本来我们刚刚讲到一点点的习近平要访日，还有这个东京奥运，所以这两件事情连在一起，让日本的防疫的动作明显的比我们慢很多。这个在日本的媒体都已经公开的这么说了，就因为对于习近平或中国呢在外交上的考虑，所以还有后面的就是明天要开始的奥运的盛会，叫短片你看看到了吧，整篇这里面把问题归结到，期待习近平来看樱花，然后又跟另外一件事情连在一起，各位也不太关心呢。那在台湾，中国的公的船，中国的政府的船，如果硬要说的话，海警船，类似我们海巡署的巡逻船，已经连续，今天如果再进去的话，是101天。就3个月哈，每天进到钓鱼台的海域，每天连续100天，到昨天为止，今天不知道，今天还没结束。今天再进去的话，既然会做100天，今天101天就很正常普通。刚好跟习近平没有办法访日这件事连在一起。从知道了没办法访日，哪一边主导的不知道，不过当然邀请是因为是国宾的访问到日本，所以是日本方面跟中国商量，日本发出了邀请，但是后来不断的暗示不要来比较好，不要来比较好。也说日本社会也意识到这件事了，到底要把对日日中外交，对中的外交放在前面，习近平的访日放在前面，还是防疫那件事情放在前面？这个在日本的民间，甚至日本的国会里面也出现了大的辩论。那结果上就变成那样了。因为疫情一发不可收拾，而且今天更严重。你看，真是某个意义来说，天在决定了明天。奥运本来要开幕，结果昨天东京跟大阪都破纪录，就是感染的人数，硬要说的话就第二波了。而且今天开始刚好是四连休，东京的美丽的都知事刚刚当选连任的小池百合子又出来了，大家不要乱跑，不要乱跑，中央给了补助金，要大家多多旅行，这个台湾或其他各国当然也做差不多的事情，稍微疫情缓和之后，希望大家多多出来消费了旅行，所以补助大家去旅行，而且现在当然是暑假喽，
带着小朋友出来玩吧。只好硬生生的把东京给排除，也就是东京出去的人拿不到补助金，要进东京也拿不到补助金，所以你只能到东京以外的地方去玩。只是当然又是人算不如天算啊，不是只有东京而已，现在整个日本包括大阪也破纪录了，比第一次发布紧急状态的时候感染的人数更为增加啊。这个就是日本今天的状况，真的是刚刚好如此啊，否则安倍晋三要做非常多的事哦。如果今天强哥在这里的话，他一定会问我，老师，安倍晋三真的想四连任吗？这个我在很多的地方也被问过。强哥如果这样问我的话，我会直接跟他说，安倍晋三不想做了，不想四连任了。但是有一些状况让他非得三连任，非得四连任，本来只能当两任，为了他修改了党章，所以如果要再四连任的话也必须再修改党章。安倍晋三做到下个月之后呢，他前面已经突破了那个首相任期的最长的记录，再来只要到下个月再过一个月，应该是8月24号吧，就是下个月的明天，他就会突破连续任期。中间没有隔开，安倍晋三的任期的计算是因为已经做过第一次，中间隔了3年又回来，三四年以上，07到12又回来，隔了5年左右，又第二次当首相，这次是第二次当首相的任期，两边加起来已经是日本最长的首相时间上，到了下个月就是2012年12月到今天最长的连续任期，中间没有停的，所以也就是说。这群孤儿啦，或者是自己也不想再干了，但是设定给自己的任务没有完成，那个就是修仙。这个在非常非常多的地方一直在讲这件事情，所以本来的设定是这样哦。今年2020年会有奥林匹克。今年2020年会好好的改善日本跟中国之间的关系。今年是2020年，有新的天皇，虽然去年已经开始做了，但是今年是完整的一年，令和二年，有新天皇，有新日本，有新的日本跟中国之间的关系，另外一个要有新宪法。这本来的设定哦，这是他当第三任的时候，为自己设定的，没有目标底下的目标，就只剩下这个。那今天也是一样，否则在安倍晋三的带领之下，自民党哦，连第一次取得政权的2012年12月的选举算进去，已经6连胜，这个也是历史记录，6连胜，众议院跟参议院的选举6连胜。这个最重要的原因之一，当然是自民党不想再失去政权，没有办法编预算是一件太可怕的事情。在日本的政治里面，或自民党的议员全部都学习到这一件事，而且不止自民党的国会议员，连跟自民党合作的非常愉快的官僚系统也知道这件事。不让自民党继续执政的话，自己的日子不会过得太舒服，学习到了。所以追加一句话的话，那个民主党这个名称现在已经没有了，变成其他的名字，但是最近又有在野党要集结的那样的倾向出现。民主党3年的执政确实是现代日本政治里面的大悲剧。休息一下，我们等一下马上。等了半天强哥还是没有来，所以今天只好特别来宾陈永峰自己一人四两脚，既当笨蛋主持人，另外一边又当特别来宾。刚刚小林问我明年会不会有东京奥运，当然在今天没办法判断，不过没有的可能性非常高了。第二波第三波到底要怎么对应，而且不是日本自己的问题而已，奥运是大家参加的运动赛事嘛，
其他的国家选手没有办法去，资源没有办法去，或其他相关的人员没有办法去，也很难。而且开始啦，那个民意调查的数字都出来了啊。我如果要来找一下的话，大部分的日本人已经超过60%了哈，超过60%，不想，希望日本政府不用办奥运。所以民间的思考已经不是什么事情一定要做了。另外就是议会解散的问题，众议院每天都可以解散。现在防疫要当成最重要的事情，57%的日本的国民认为没有必要在现在解散。这个先跟各位说明一下，日本的众议院的最长任期到明年的10月。安倍晋三的自民党总裁的最长任期，这一届的任期到明年的9月。那因为是议会内阁制国家，每天都可以解散，今天也可以解散，然后马上就可以选举，的那种状况。所以每天都在找解散的好时机。那前面的几次安倍晋三都胜利了，都在大家认为不会解散的时候就给他解散了。最长4年的任期，过了2年、3年就解散，前面的例子都是这样。那所以今天已经就要满3年了，这一届的日本的众议员的任期已经快要满3年，到10月就满3年哈。所以进入了快要进入第4年的任期，所以也进入了应该要解散的时候，但是现在啊，找不到解散的适当的时机。本来是设定奥运之前或奥运之后，奥运之前，然后习近平访日，民意上升，也许，在那个时候解散，处理一下，或者是办奥运大成功，民意上升，日本国内团结一致，办了一个美丽的奥运，大家出来投票，又投给了自民党，或者是支持了安倍晋三的政策跟主张，然后顺理成章的，说不定明年的4连任就理所当然。本来的想法是那样，不过事情的变化没有办法照人的想法啊。另外这边也一样了，国宾招待哈，国宾待遇来招待习近平，这个一起做了调查，62%的人反对啊。再来，后安倍时期谁的民意调查占比较前面，这个也是很多人关心的，也超多人问我这件事。那现在排在最前面的是石破茂，不过陈永峰在这里跟各位断定这个人不会当首相。所以在日本，因为他曾经离开过自民党，就这么单纯。不过时代当然经常在突破，石破茂到目前为止每次只要安倍晋三出来选总裁的时候一定跟他拼的这个人，所以已经拼很久了。所以他想要当首相已经想很久了，但是自己所属的派阀是比较弱小的那一边。另外更重要的是这一点啊，大家不容易关注到这一点，他曾经离开过自民党又回来，这一类的人，要在自民党里面成为党主席、成为总裁，有相当的困难啊。所以党内不支持，但是民间的因为很敢讲，能够表达自己的意见，超级的鹰派的那一边哦，在国防上面，所以出现的话未必对周边的国家，会有好的影响，不一定。日本跟台湾之间的关系也许也会有一些改变，不过。各位先把它断定不太可能就好了。再来，小泉金次郎，这是小泉纯一郎的儿子，年轻，40岁吧，很有镜头脸，很上相，所以受到很多人的欢迎，但是就历练上。还离当首相的位置有一点距离吧。不过时代当然也在变，这一样的说明法，不是没有可能，但是可能性不高。再来第3名，才排到安倍晋三哦。安倍晋三现在排名第3，在自民党的议员里面
然后再来是现在的防卫大臣，上礼拜发表了防卫白皮书，被中国骂成那是说谎的黑皮书，不是白皮书。那个是河野太郎，这是第三代的议员了。所以日本的政治人物啊，民选的政治人物几乎全部都是世袭，能够爬上来的几乎都是世袭的人物。这个要怎么解释呢？不是世袭本身是问题，而是在日本当政治人物当国会议员这件事不是什么太受到尊敬或者是受到欢迎的职业。上个礼拜在节目里面说过了，日本的第一流的人跑去当公务员了，跑去当中央公务员了，第二名的人进了大企业中的大企业去了，所以剩下的不怎么样的人才有可能流到政治界去，这个是原因中的原因哦。所以既然会这样的话，大部分的厉害的年轻人或有理想有抱负的年轻人不一定会进入政治圈的底线的话，当然你如果把公务员也当成政治圈的人的话，那就另当别论。日本的那一边确实是强的，在官僚系统里面，而另外的当然就剩下了世袭议员，这是他家的地盘了，他继续替选民服务下去了。我已经写你们家的名字写了好几代了。日本的那个选举，以后真的有选举的时候再拿选票给各位看，是用填的。比如说你要选小林就写小或写林也可以哦，只要没有另外一个候选人名字里面有小或林，当然你写全名也可以，小林叉叉叉都可以，就会得到一票哦，所以不用抽号码哦，所以今天公告明天就可以投票了。不用抽号码，没有一号二号三号通通没有，但是要写名字。所以就经常会有人这样说啦，我已经投了你们，我已经写了你们家的名字，写了几十年了，所以就会一直写下去。日本的选举三种东西最重要，这是有名的三宅一郎，这位算起来跟我一样的学校毕业的大学者，现在已经是在发奖学金的那一种人，日本的学术院的院士三宅一郎先生就说了，在日本的选举，台湾的选举应该也差不多吧，最重要的三种东西，看板，personality 的问题，你是要一个厉害的人，好的人，第二个 organization， 你要组织的力量，比如说你的所属，在台湾的话是国民党或民进党，时代力量或者是民众党等等，而那个党就会影响到你的得票，说不定在日本也一模一样，你属于什么党组织或其他，当然有更直接的跟候选人直接结合在一起的叫后援会，所以我们这里也学了不少。再来 property， 有没有钱的问题了，有没有能不能拿到政治资金，所以这个在日本叫做商棒，一个是康棒，一个是吉棒，一个是卡棒。卡棒是钱包的意思，地盘的话当然就是你的会投票给你的地方的那个组织啊，地盘。再来就是看板，你的人看起来人家愿不愿意投票给你，那当然不是只有外表而已，还有内在性的，你这个人值不值得信赖，你的学历经历等等，是不是好的，有没有做过大坏事，有没有骗过人等等。最近台湾的候选人都在骗人，大大小小什么事都出现，这个都是要受到检验的。但是日本整个社会气氛再强调一次，这件事太重要了，大家认为第一流的人不会变成民选的政治人物，这一件事情太重要了，所以真的自认为自己是第一流的人，要完成自己的人生的大目标的话，首先进官僚系统当公务员可以完成，另外进大企业，大企业的事情推荐各位看一个连续剧，续集出现了，7月19号礼拜天，每个礼拜天都有，现在时代真的不一样了，礼拜天日本第一次播的连续剧，我隔天就马上看到了，而且帮你翻译好，虽然我 不太需要那个东西，半泽直树第二集出现了，上一次演是7年前，上一次演就很标准了，因为没有人知道他会受欢迎，但是第一集的时候就已经将近20%，好像是78%的收视率，演到最后超过40%，到中间的时候超过30%，变成社会现象，30%的收视率。
三台电视有一台在看那个连续剧，而且是一个礼拜一集，礼拜天。现在又演了，去调查，去收视率调查，22%。不过这因为已经有上次的参考，大家只在看会不会比上次低或比上次高这样而已。第一集22%，我也看了，看了一遍而已。厉害，看得懂的人看得懂。日本的大公司啊，大公司下面的子公司的关系，日本人为什么不会离职？然后只要你找到什么样的工作，进了什么样的公司，什么样的规模的公司，什么样的种类的公司，决定了你的社会地位，而那个附属的会有自己的社会责任。那种演法，台湾人是不可能看得懂的，绝对不可能的。一个银行员认为他对社会有责任，就这样演。那个背景是银行，建议各位可以看一下，不过也许等他全部播完再看，我也想虽然要追踪，不过也许全部都播完了再来看会比较有意思咯。那个也可以让各位理解一下日本的实际的状态。所以回到我现在这一段要说的话的最核心的结论，就是在日本大部分的国会议员，地方议员就算了哈，连国会议员都这样的话，就国会议员在日本的社会里面不是太受到关注的那一边。你要决定你在社会的幸福度或社会的地位，好好的工作吧。公务员也是上班族，大企业的员工也是上班族，不是创业者哦，不是公司的老板哦，是员工，这个是秘密中的秘密。下课啊，我是今天的特别来宾陈永峰，这里是酒吧大学堂。陈永峰说日本，但是我是陈永峰。主持人强哥今天没有来呢，到最后一段了，所以只好自己演到最后了。下个礼拜强哥要来哦，才能强强棍。今天明显的不强强棍，所以。刚刚讲到了日本社会的核心的要素，上班族，所以非常多的日本的年轻人在，这叫社会化 socialization， 一代传一代的文化性的传承，或密母的传承 ，meme 不是基因哦，gene 是基因 ，meme 是文化性的基因，一代一代的传下去，所以非常多的日本的年轻人，他的人生的重要的目标就是当上班族。当上班族，所以这个是这个社会超级安定的原因之一。公务员跟大企业的上班族，是这个社会，那这个社会叫做日本社会的安定的很重要的核心要素。而这个是不太流动的，所以再倒回去，不换工作，各位去看半泽直树就是这样。同样的人都没有换工作，现在要跟自己的母公司打对台。因为上次七年前的第一集的时候，第一系列的时候的事件，被流放到他的子公司，但是那个子公司还是大公司啊，要从银行到证券公司的意思啦。比如说从台湾银行变成台湾证券，差不多这个意思啊。从母公司到他的子公司去，那现在他在子公司的位置要来跟母公司对抗。这个很有意思，各位如果能够看然后能够理解，不是只有会背他的有名的台词哦，やられたら、やられたら、やり返し、倍返し，怎么样的话，加倍奉还，这个不是只有这样的台词，而是他的内在性的对于日本社会构造的分析。七年前因为这个半泽直树，我本来都还没有开始看，结果一直被请去叫去演讲，说要说这个，在很多小的团体甚至大的团体里面要去讲这个，所以不得不自己认真看了一下，这一次就追踪了，确实说明了非常非常多的事情的半泽直树啊。所以说如果硬要从这里讲到日本跟台湾的关系，或日本跟台湾的外交的话，在这里跟各位断定，重要的来往的对象不一定是国会议员，但是我们都用我们自己的想法在想别人。
我们跟美国也跟国会议员来往，我们跟日本也注重在国会议员的来往，所以有好几个组织哦，国会议员之间的组织，台湾跟日本。但是如果我在这里告诉你，陈云峰在这里告诉你，国会议员在日本一点都不重要的话，那你还一直跟只跟这些人来往，就有点白痴吧，对不对？所以重要的是不会变的那一边，比如说外务省的对台湾、对中国，因为一样讲中文这件事情很麻烦，所以所有来台湾的日本的外交官，通通会去中国。比如说在台湾当到了交流协会，日本跟台湾的交流协会在庆城街，或者说它叫庆城街。的最高的文官，以前叫秘书长，现在提升了一些位阶，总务部长，就文官，不是大使哈，大使已经是政务官了，就文官的常任文官的最顶，以前叫秘书长，总务部长，现在把他升名称升为副代表，不过就是同一个人，位阶一样，这样的人呢、啊，在台北当了最高的文官之后，去了中国，通常不过就是。也不要用不过，这样有点不礼貌，毕竟所有的人我都认识，会变成中国的第一级第二级城市的总领事馆的总领事吧，比如说广州，到了北京的话也许公示一下吧，等等的人都有，就像美国休斯顿的中国大使馆，不是被美国政府强制嘛，建议要求在这几天24号吧，那个时间是美国时间还是台湾时间不太知道，到24号，今天都已经是23了，明天或后天要撤出休斯顿，就差不多那个就是总领事馆，那里面就有一个总领事，就类似这样的美国的第一级第二级城市，这样的大城市里面会有总领事馆，台北当晚就是去这样的城市的意思哦，讲到这里，就所以必须要附带的讲一件事了。日本的外务省这个是特例中的特例了哦，以前没有做过这种事，事先预告了，日本要派一位外交官去当中国的，日本的驻中国大使。那个人也待过台湾，就是在台湾担任过交流协会的最上面的公务员的那个人，在中国被认，这个人被认为是强硬的反中派。那刚刚好啊，这个人是在日本跟我念过同一个学校的，也接触过同一批老师，年纪比我大一点啊。的这样的人，名字直接说出来就可以了吧？垂下来的垂，秀夫，秀是松井秀熙的秀，夫是夫人的夫，中文讲得非常好，这样的人，要去中国，先预告，所以先预告要去得了还是去不了不知道，所以这一类的人啊，在日本是一流的人。所以要往来的是这一类的人，即使这一类的人提前退休了，或退休了变成 OB，不管是外务省，或他们的经济部叫经产省，或其他的部会，的人，在日本社会里面都还会有很大的影响力，甚至有的，会转到其他的大企业去，这个我也碰到非常多。公务员当一当之后，但是没有办法再往上升了，就会到大企业去，各式各样的领域哦，通常升的人会去大企业哦，碰到了好几个，如果在我们这里的话，会被当成门神啊，不过在日本的话，政府或日本国家帮助企业赚钱，理所当然的事情。比如说现在非常多的在中国的日本企业要撤出中国嘛，要分散风险，在今天不好意思，日本政府提供补助金帮忙厂商搬家，跟去的时候一样，鼓励大家去，所以出了钱，定了计划帮助大家去，那政府也给钱哦，而且定计划的就是做计划的就是这些公务员通产省的官僚们，而今天，相反的，要鼓励大家撤出中国分散风险的时候，一样政府又给钱
让大家搬家的创造诱因呢？所以说日本你可以直接把它看成一家非常非常大的公司就可以了。这一家公司叫日本，大家有自己的位置，都在为日本工作，所以既然都是在为日本工作，大家就是共同体。所以这个有好的部分，当然有非常不好的部分。所有的日本人命运绑在一起，最直接的例子当然是第二次世界大战的失败。而往前面的时候，日本在往中国的东北满洲，往台湾朝鲜半岛东南亚扩张的时候，又几乎所有的日本人都得到了大大小小的好处。失败的时候，大家也一起承受那样的坏处或损失。所以硬要说的话，用公司的立场，就是投资失败没。说的有点轻松愉快，很容易让大家觉得日本人客观到极点，把跟自己相关的所有的历史都当成是不过就是一件事而已。而一件非常重要的事情要提醒大家，也就是说日本永远会有两派以上支持，战前支持做这件事情的，比如说扩张，会一定会有另外一派的人反对扩张。所以当另外一派失败的时候，另外一派马上可以接得上来。日本的公司里面也一样，半泽直树要看里面很多派在斗争，现在日本的自民党里面也一样，非常多派在斗争，这个是好事还是坏事呢？重要的是日本社会只要换零件就可以了，坏掉的换另外的零件就可以，结局的结局